俞敏洪的资本盘，东方甄选出与辉同行记，正式合作了啊！我今天中午我的视频刚说俞敏洪喊话给抖音，下午就传出消息深度合作了，而且这次有一个点呢，就是供应链的合作更深度了，估计这个深度还会继续加，甚至有可能董宇辉下面的与辉同行都会给抖音留一块蛋糕呢。为啥我这么说呢？我在前面的视频里说了哈，与辉同行未来的路大概率是上市，做一个新蛋糕进资本市场。好，很多人就说那卖得好就上市呗，哪那么多讲究呀？有，而且很大。你看看哈，为啥这几年电商的几个头部公司都没有上市？即使交个朋友上市了，但是市值只有20亿。当然，一方面是因为罗永浩现在在交个朋友只是半兼职，创造的效益有限；另外一个原因就在于资本市场交个朋友，他并没有朋友。这话没毛病啊！如果梳理一下一个公司上市的流程，你就知道这些朋友才是决定你市值的一个非常关键的点。一般上市前呢，会拉很多人入股或者也说入局，说白了就是让这些人也跟着赚到钱。特别是一些好公司，主要呢就包括两个方面，一个属于基石投资者。你看看小米当年上市的时候，这里面包括的大佬有中移动啊、国开的基金啊、还有高通的基金啊等等，说白了你可以称之为有钱的圈里人，对吧？他们当时拿了11%的股份，还有一部分呢就是保荐人和承销商了，他们更多的呢可以称之为有钱的金融人。他们对这个行业可能不熟，但是他们可以帮助你在资本市场里面卖股份啊，你的股份或者说股票就会有更多的人买，这样才能提升价格，才能有更高的市值。你看看小米当年上市的保荐人和承销商，主打一个资本大哥开年会。这些人呢也是会以便宜的价格拿到一部分股票的，这代表啥呀？大家是一个船上的朋友了，对吧？公司负责做好业务，朋友们负责把市值做大。很多人说了啊，那干嘛要靠他们啊？散户们就不可以把市值做大吗？不可以，绝对做不到。因为这个市场就是资本说了算。可能很多人见过那些明明利润很高的企业，但是市值很低的公司，就是这么个道理啊。你需要把蛋糕分好，一块呢是圈里人，那俞敏洪要找的是电商圈里的，不管你叫他是 TikTok 还是叫他抖音，反正就是直接。另一块呢就资本圈里的，这个呢其实一直都是他的优势，这可不是我瞎说哈，大家可以看一个数据，这是过去一年买了东方甄选股票的金融机构，从去年的32家增加到现在的130家。如果你单纯的认为这是电商卖得好，我是不信的。你看看交个朋友只有一家机构，这个机构还不是金融机构，是自己的公司，太惨了。不行你再去对比一下现在电商做得还不错的高途，有东方甄选的一半啊。即使上个月接了一波泼天的富贵，仍然只有73家，一家都没有多，对吧？金融资本它不认啊，这是俞敏洪的优势，也是董宇辉帮着带来的优势。很明显俞敏洪不会浪费他这个优势。为啥我这么说呢？就是在上周东方甄选的临时股东会有一个决议，由母公司新东方出钱收购东方甄选新发的股票，而且还是高价回收。简单的说就是母公司新东方再给东方甄选16亿。你觉得运营良好的东方甄选需要这16亿吗？或许不是，而是与辉同行。大家可以看看他怎么说的，关于这16亿，大部分钱用在业务增长和投资上，增长在哪里，投资又投资哪里，其实已经很明显了，你可以叫他与辉同行。这也算给那些即将分蛋糕的圈里人和圈外人说，放心，我拿新的钱出来把蛋糕做大，至于以后能做大，大家能吃多少，那就是大家一起共同努力的事儿了。这里当然包括董宇辉的事儿。所以啊，未来当大家看到董宇辉单独与宇辉同行的身份出席上市的相关的活动，请不要惊讶，这个局就是以他为基础传来的。话说到时候你会支持一下吗？宇辉同行如果上市后，要不来两股？